一个吃泡面都要加肠加鸡蛋的国家，中国人聊恩格尔系数，那不闹吗？中国人就一句民以食为天，全球90%的西瓜都是中国生产的，而且这些西瓜中国自己就能吃完。作为世界肉类最多的生产国，还是需要进口，甚至各种词汇都是用吃衍生出来的。体制内是铁饭碗，拿手的本事等于吃饭的家伙，犯罪了是吃牢饭，甚至吃喝都在嫖赌前面。出去上班是混口饭吃，看热闹是吃瓜，开除了是炒鱿鱼，威胁人是吃不了兜着走，好日子是吃香的喝辣的。当富国都是吃软饭，30的短袖抠抠收收，150的烤肉说走就走。心情不好吃点好的吧，心情不错吃点好的吧，心情一般吃点好的吧。只能说老恩格尔每天嚼点干拌面包，他吃得明白吗？